奶奶，我要一个蛋烘糕。你买蛋烘糕？嗯，要一个。只有土豆丝。可以啊，甜口的有什么推荐呀？要的嘛。奶奶，甜口有没有什么推荐的口味呀？对，要的。哎，烤2个啊？我要2个，一个甜的，一个咸的。你有现金没得？我没有现金，那我去换一下，你等我一下好吗？有微信啊？有微信嘛？微信也可以。啊，微信2个12。对，可以。我要个那个炼乳的吧。你把钱微信了。嗯，好。烤一个送我一个。奶奶，我付过去了。我可不可以拍个视频呀？拍视频要起码考8个。要考8个。哦，你贴起去挣钱了嘛？你查网上嘛？你拿起来挣好多钱。人家拿起来还喊你给钱，给500个钱。我没喊你给500个钱。你考8个大8个我怕我吃不完，那我可以考我考5个可不可以？考6个嘛？6个。付30。那可以吧？那我再付4个是吗？你付进嘛，你把钱付了。好的。转过去了。你们老家好挣钱啊，坐起飞机了。我就是第一次来成都，想记录一下。可不知道他们全国都有名，我都没有收你们的钱，你多烤几个蛋糕。你还介绍过那个老娘卖好贵哟，买了好多个，我还不卖你们好多个，我又没卖你高价，没有收你们一分钱。我们的蛋糕好啊！奶奶，你卖这个多少年了呀？卖了30年。你们是哪里的人？我是浙江那边的。吃个土豆丝嘛？可以。没见青椒火腿。奶奶，方便问您高寿呀？我85，你一个人来的呀？你不害怕？还好吧。你们家是城市里头的呀？我听不太懂。城市啊，乡下？算城市吧，也算乡下吧，不好说。我这个吃炼乳的吧，是放姜了，有股姜的味道。炼乳给你加了肉松。可以。又给你加的多。没事，少加点吧，我尝尝味道就可以了。没人。炼乳闻着好香啊，比土豆好吃点，这个挺不错的。我这个你要榴莲？可以吗？要的嘛。坐进飞机来的呀，妹妹？对，坐飞机来的。花好多钱？1000多块钱吧。那回去还要3000。你回去只用几百块。还在读书呢？刚刚毕业。找到工作的。自己做的。奶奶，你这个给我做好了就可以了，后面你不用做了。我吃不下了，没关系，这个做好就可以了。你提起走嘛？想去逛一下。你提起走，提到你饿了又吃。这个烤了就只有3个了嘛。没事。这个是榴莲酱吗？榴莲酱。直接装我这里吧，没关系，刚刚吃完。烤了3个，还有3个。没事，不用了。走嘛。没关系了。奶奶，你帮我拍摄也辛苦了，后面就不用了，没关系。对，要的。没关系，不然我怕浪费。我陪着你了就挣大钱。我努力。奶奶，我走了。拜拜。要注意安全。好的，你也要注意安全哦。走。